我老公问我怎么给浴室买了块砖回来，我说其实它是地垫，你敢信？天然硅藻泥材质的，吸水性真的是吊打。说是3秒速干，但其实水滴上去瞬间就干了。我之前一直买的这种硅藻泥的软垫，轻飘飘的，踩上去特别容易移位置，用久了还会翘起卷边。我家猫还贼爱啃这个边角，所以大疆家这个地垫我真是相见恨晚，因为是硬的嘛，还很有分量，就算放在滑溜溜的瓷砖地，你踩上去也不会移位，不会打滑。每月抽时间拿花洒冲一冲，地刷刮一刮，竖着晾干就行了，特别好打理。与其普通地垫用一张扔一张，还真不如这个一步到位来的实惠。